迷唱腔，娇嗔反击网友质疑她是人工美女，大码女孩四叶草创下千万点阅率。别再说安妞安妞哈西哟，我来自 JB 靠近新加坡。别再说康萨哈密达什么，我是马来西亚的扎波。英语、中文、马来话都会说，却常被误会来自韩国。十八岁的四叶草被封为是新一代大马国民女神。很多男生的朋友说，四叶草来台湾，我要去照顾她。照顾吗？该你们什么事啊？平常四叶草喜欢拿着乌克丽丽轻松的弹唱。旋律洗脑好记，歌词贴近生活，四叶草脸书已经狂吸600,000粉丝。现在四叶草还红到出唱片，网络俨然造星的新平台。阿福、邓福如美声温暖唱腔，网络发迹，甚至入围金曲奖。而把《冰雪奇缘》遭奸改编台语版，博胜另类突围，证明网络世界有料就会被看见。东森财经新闻综合报道。